我不是杜冰燕，我是李玉湖。湖？嗯，我叫李玉湖。啊？是的。你不是杜冰燕。老太君，确实如此。对不起奶奶，是我骗了您。都是因为仙女庙的那场大雨，让我上错了花轿。但嫁对了郎。原来这件事情你们所有的人都知道，就蒙着我一个人。老太君，杜冰燕北上荆州，也促成了她和袁大将军的一段美好姻缘呢。对呀对呀，反正现在也是皆大欢喜嘛。你有喜了？奶奶，您不要生我的气了。我怎么会生你的气呢？我高兴，都还来不及呢。你为我们齐家除去了恶人，还给我们带来了新的希望啊。是啊。